dandar sochur tangan jiktinana dixsgal humra jirva kansata dandar tombi chuji charmbiba sambarando ba tamchilandar su Arial hayakat nahladonu jinirkada chulvandagda mayakan namtan ruvakan jidanam chazambar Tamchi derkada dhaqi chutana to Khwardana sabib lamaran bochi dhaqib shur pamiqdan jugni Kwatin chimbur goni jibzonti Shkakson tukdiya ngutu salda sulu Kansan dorsim garva kharasa Pama karajima nyakanga Sozar navnyak tirtana jatsasu Kwaqtir ulama namla sorvandi Zagman zibi jantun chogni ta Tukjiyan ortoqnyan bin tamgaba Naqchuda tambaravi biyatar jigicana Korndi chukar tobe lanchina ba Chimida wazir javla sorvandi Kivsha kamchinan jola jibsi tiri Chimida wazir yanchir tuktirim zoda Uqsar lanchina namki nanjurba Jigmida bi javla sorvandi Bhagban jiktina wanshig tukjiyan chir Jova tarla jobi tegunancho Jirtsata tondana lonchina nanjurva Jigmida jarvi mnyakara sorvandi Shirtara jarvi ishtibu javala Nastara tribi wanshig khawara Sawan pomchuk dungara ranturungu Jigmida chujiya wan boro sorvandi Thoma vabji dikshignya butona Mamchir manurungun suma tomzadaba Savivla mam dikshig chujiji Tambi nyimi javla sorvandi Samchuk chilang kurungun jiramba mala Kamzan churki tomba lonchinba Ngardana lonchuda zugba limjijitsar Virmidanga wan boro sorvandi Tonjida gombi shanlava semlapo Semnidrikton jinbi ranjalatun Rang gombi chotsada nipata Khatur timnyama shabao yonko Domi zala ngumbara shanchivaka Khatur tambi jalmtana samzadapa Savivla mi javla sorvandi Kakson tukji shenji labdo solo Tonjida gombar tokbara shenji lo Riksalon ki shenkama tsalape Chuzal domi chamtan yobatan Kamsa chirki ngawar shige Chim chuktan bar ngaye jib zoncha Arnyuk dihtan ju jalsav kwaqta dapa Chukman ronron sosura chuptana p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m gomzadan dada Wogman chuji vyaji popchana Tiksum sarji kanji ngo nid Ransum chirka ngonsum tomzadapa Savivla mi javla sorvandi Sheftara zonvirna tabata Nantaran zimbi simnida chulvata Varda guxtara rongo kibara Tiksum dikshig namji tujiye Chindri rajida chulvara shenji lo Nam kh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 ki tonto Yon takbara zogbi senji Shkevje yiki ngata damba Chabtak dorjin shenchimbo Kombar katsin danyin la tobarabsha Te tobarabsha wichit Zogba chimbo Lonchi nyantik Ngondu tri kamzam lami Zyan lontan Zimjin danyid Adjarne chabarabshi bala la tonton Zontonton jugton sumyo Ti tombo soni Anibak zonton shabak kabji Anibak zonton shabala Tamo she ngondoda Taman nanga ngondoda Nyamna ngozi chalak Nyelam poyi chatan sumyo bala Ti tombo riti Tombo la tamjir nibar kawata Tse martak badam Kuri nyamita Le jimdita Tari panganta Khilngin tambada Chuyo bala Ti tombo Tamjir nibar kawaka Chadin shabak kabji Delana chinyambi nyansir tabkabsha chujirim bak Nambak niyo bale Ti tombo riti Tombo la kanlon ta kamshur niyo bale Ti tombo kanlon shabak kabji Tombo kanlon la Samba jachiwa shanshib semji kanlon ta Tab jachiwa sawa ngarji kanlon Nambak niyo nana Ti tombo
送年呢你把他家去往上我这个龙头下把个搞这些。地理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价值。愿尽虚空之际有情伏没，即生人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之大圆满融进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又分为首义、论义，皆一分三。首义选完，今天所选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前行、不共类前行和正行之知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引导，暇满难得引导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分二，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那么第一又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动机。我这跟我对啦，这跟我都跟说你人跟我这跟我对啦，三百家去吧，上去三几跟我的呢，他家去吧，上我这跟我那把你说的那个对东部说的，你把他家去吧，上我这跟我下把个干这些。动机有分为广大意乐菩提心之动机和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动机。那么第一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动机。对啦，上个多吉特班的多帕森特巴里特巴人里。恰巴的拍摄的，恰巴的拍比去热，送有把的考工作写成了。他这人个告诉的，他恰巴的拍比去的，拍摄个去的，做的刚来推到那里呢，拍什么出版案的，啥的么的，当地那个恰巴的推到那里说。他对应的个呢，这人个告诉呢，拍什么出版案的选的是。如是之故，之前宣讲了这弥度金刚乘、超顺于贤乘的，那么就是殊胜也四个方面，超顺于贤乘，那么宣讲了。那么宣讲以后，那么此观要在何处呢？那么殊胜、超胜，那么超胜之处的观要在何处？观要就在这个明观无中圆满，而今天所选的就是如何去明观无中圆满。哦，对，当的。拍什么出版案的的啥的故事的选，他的台湾多那拍什么出版案的啥的那啥的把的买巴拉银本的啥的把门，银巴拉银本的啥的把银子，的台湾银巴拉银本的啥的吃的全部选的是。如是之故，就宣讲如何去明观无中圆满。明观无中圆满，并非是非是而去这个观，而是说是而如是去观，就明观无中圆满的。那么接着就宣讲如何是而如是去明观无中圆满。哦呀，对，当部拍什么出版拍什么出版案的当部东巴拍什么出版。库尔拍什么做吧，你拍什么做吧，地拍什么做吧，区拍什么做吧个，这大拍什么做吧人家的旅游，地那个东部，这东巴拍什么做吧，东巴的区东那个拉曼的拉玛上几时，这大东部因此的这么热些。那么如是这个无中圆满，无中圆满就是导师圆满、眷属圆满、处圆满、法圆满、时间圆满，那么分为无中圆满。而首先就是导师圆满，那么导师也就是宣讲法的上师如何实施佛如是首先做的抉择的。哦也对，在那了，人生经验来比下呢，那么没人通拿，我这边里面中是说把人的。拉米罗马拉蒂纳三级，罗米拉马拉蒂纳三级神通古马多，双多吉特别他们等他们么你这玩呢？
내와 라른 통디 담단다 사다 칠라 칠은 통디 담념리 미비 펀슴 초바르가에 동보 라마 산지스 드바 고너리스 如是之过，就像这个无为诸执悲光尊者如亲口所宣的，如果把上师看成是人的话，那么在狗面前是不会得到洗涤的。那么上师要看待这个弟子，也要这个观成佛。那么弟子看待上师，实为佛。具备还是实会，就是说密宗金刚乘的实验两者之间，那么将显现视为本尊，就是具实验者；将地看作地，把将水看作水。 那么就是说破实验，除此之外就再没有什么了。所以五种圆满的第一个条件就是建立上师是佛。哦也对，的第那面那去那巴拉，大巴当当那造是鸡，大巴当那造是鸡，那面那个去那巴拉就那里，的大巴当那造是买那大大有些个呢。 지난발에 시작그 춘더 상도르지 타바가 추리 지난바그 지오지그 춘더 상도르지 타바가 오는 추리 단더 춘더 니 지난발에 시작고나 마타바가네 와즈그 마타바가네 와즈그 추샤나 상그 추드샤나 더 총그 렌조너는 마스토나 초석그 렌조너 말이 지난바게나 상 지지그 춘더 상그 추리 지난바 그 상을 준데 지나 대 답하다 딱나지 맨나 대 총은 그런 견을이나 마토나 제가 속속 그 약화즈가는 제가 요는 말이스 如是之过，经常在提醒和教诫大众，信心和静观是非常重要的，要谨慎，要如理如法去奉行。为什么呢？现今所宣的是密宗金刚乘，那么所宣的法也是密宗金刚乘，而你们所听的也是密宗金刚乘。那么所宣的时候，如果不清净的话，那么所宣的法仍然就是造恶孽，不然无法造这个福德的。那么同样的，你们在听闻的时候，同样不关于清净的话，那么自然是造恶孽，无法造成福德的。 因此，之故，这个清净信心的静观非常关要在此处的。认真精明了，把跟大家说一个，那么没有南巴的通，那么没有南巴的地呢，但我觉得七三子来马通的那点门上的意思，跟认真精明了，把跟大家说的意思。 因此之故，执悲光尊者也如是所宣，把上师看成人，就是凡夫，或者看成见，或者视成人的话，那么只能得到狗之洗涤，也如是所宣的。对。他那么个罗马拉对那三几十通过的，罗马个那么拉对那三几十等于通过的意思。 因此之过，就是上师看待弟子也要观成佛的，那么自然就是也要见到佛。那么同样的，弟子看待上师也要视为佛，也要观成佛的。对应当的，那么观成这个，俺就这个的他说，我们那么人不这个，他那个罗马他们去了，还让人弄了，我们对三级当上去生活，大家都马到这个是，他们那个。 没number的基本把这打的拉马人不去个，等年呢的就怎么的拉马个，什么啦的对那呢的，打把打那打那的可能等于些个有点，这过送用的意思。 如是喇嘛仁波切在住世期间，那么自然对弟子就是说是为佛和这个就是菩萨，如是就是说以信心和静观如是观待的。那么是如是也是如是所宣讲也是如是宣讲的，那么做也是如是去奉行的。哦也对，他个俺那个前南巴拉个，三几是这他头个用这个马儿的呢，当多那他把他当那而没人的前南巴拉一个呢人。 다바다 딱나 이달 고너리 치케르 지나는 몸이 란다즈 길라
다 지금 투바다 삼바 곰바 선와도 똑과가 윤던 강연은 던듯잠 메티게 지난발라 다파 메이라이레나 마르토는 락치코는 지난발에 nga chabardan pagdada 다른 니 지난발라 다바 뜨그 말이 네 말하는 데 딱딱비나와 유치데 지난발라 다바지가 말했던 다 렌라는 데 윤던 미치 다 뜨그는 지난바 담질라는 데 다바리 tundu람지 흑게나 이코는 조는데 tundu리스 如是现今的我，那么上师同样的对是无法见到你们是佛的话，那么自然信心和静观是居住的，并非说是我超顺应你们，而是说自己的相续、闻思、修慧、断正的工作无法居住之故，那么自然见到你们无法不生起信心，自然而然都在如是，在就是如是奉行，那么自然对你们也是生起信心，自然也是如是去做的。对。다 지난바 그 롬마 그 라마라티나 산지스 통 고너리 롬마 그 라마라티나 산지스 통 고나 지난바 그 당가세는 워서 zuba친 보고는 춘데 아지오너리 디 워서 zuba친 보고 춘도 상데 조디가 지난바 그 라라티나는 데 산지스 통 어떻게 산지스 통 마탐나 산지스 옛날에 삼지조는 다 심 카지야 그니미께서 그늘에 아니스 메네즈건 산지스 옛날에 삼데다 산지스 자즈위데 다 아트그 뜻다 다 고너리나 마토는 대 산지스 다 마토나 대 무드즈는 치삼들의 만족성지 금치홍처럼 움직면나 바그든 소요 바타르들이스 如是的，那么你们也是同样的，要视上师为佛。如是，因为现今在我就是上师处，那么其现今在听闻光明大圆满法。那么如是之故，虽然你们能不能见到上师就是佛呢？如果无法见到，也就是说心口已知表里如因的，就是说上师是佛，有没有这样一种断定之心呢？如果无法做到的话，那么自然智悲光真者也是如是所讲，把上师视为人的话，那么自然只能得到狗之悉地。 只能是成为这样的。的你听那今南巴家里个罗马他们自己，拉马的三级生同他干那特大呢，但拉马三级是因为三级做呢的，他把的这个担保是有点干么子，这三个是。 如是以我上师的看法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汉族弟子。那么见到上师是佛，这个是很难做到的。但是表里如一的口中就说，表里如一的就是坚固的，就是稳固的信心。那么自然有些都很难升起。对么子嘞？当时今南巴个大班的嘎地大班有呢，马嘎地大班没呢，对么子嘞？ gaziu zidi tapai tata tamat pa tapai sanji tapai taya mergazi kono ziertondana teon tallo yinjona chinamba ka tapata tambos maris 如是之故，如等的信心就是不稳固。比如说，高兴的时候有信心，不高兴的时候就没有信心。如果对他所高兴的话，他马上就说：“哦，上师是佛。”如果就是说对他这个旋转不高兴的，马上就会升起邪见，就是说信心是不稳固的。等住马里，的人个拉马个根本到那的，上个去的热的呢，上的。 ran chenna aduna gana mergara namda namgu kasina te lamata saji se yemberta tat ti namminan semke te tan dihita tontamna chepshetita te tan ton matamna saji lama saji se yemberta ta ji dihin jokona ta tup gona res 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说。Lama sanjis yemberta te rang kenna gana duna o tintrulana tin namta namina te lama sanjis yemberta hijiti sem de tanga te njirtok de yonyan mari sang ko chun de jet gotene zonte te njirtok de yonyan mari gatter ta under na chichari sem lan njirtok de yonna ta rang ran lan te yicheta lit
atertam dornan jupa de yida de lama sajis yenre nendenge tapa de ndi esko log menyen tapa de njir menyen sam tin nam yinarang sem ku tamba de hujin de tengo ne ris 如是之过就如等，本应该这样，就是只要是在上师处听闻了这个密咒金刚乘的法，那么之后，那么自然就应该就说是上师为佛。如是无法限量见到，就是说上师是佛的话，也应该实为就是如是上师是佛，如是一念，如是都要去做的。不管是以后就是苦乐，或者是说显念出现任何的话，上师依靠上师，如是以正知正念思数。如果出现就是变化性的信心的话，应该就是指责自己，就是知责自己，如是以正知正念思数，那么应该是就是视上师为佛，如是去奉行的。这等等的sergis tajitela na njirwa ti tapatela njirwa tan ne yon man ta sosi chiwo la sem tela na te chare tagma ta kana wa tum da thon retan yon kapsi na tamba da hibjin de tin da te sergis tajita kar khind ne janan te chen ris 如是之过是上师为佛是非常关要的，不应该有变化性的。但是作为反复的话，自然就是有变化性的。那么只是有变化，只是应该正知正念摄受，说上师就是佛，如是去这个就是说正知正念摄受去视上师为佛是非常关要的。哦呀，这国内的三级是通国内的马东那上多吉特巴克的担当设计的担任设计这个女人的。Tamdan zobi sanji ji kompo tozi tam sikta tam batar tam nim siji te tsiksi lisi kyona nyarwa dorji dana chizi jina kyona te tam sik nyambe kanzag senri ta tam nim tamdan siji ni gvart ke chapar te chi onri sina newa laran thona tamdan senri newa lar mam thon de sala san thon chela chen thona na tam nim senri koga Tavale mepenana the person so bang and the tomboxer davji takbi nawa the jonjite the song chun de lan mit tamis in the reason. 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说，这个就是居住是上师为佛是非常关要的。那么就是密咒金刚乘的话，居试验者或者会试验者、破试验者，那么是如果居试验者的话，一生一世都能得到金刚持的这个果位的；如果破试验的话，那么一生一世都入金刚地狱的。那么他们的区分如何去区分呢？自然就是显现是为本尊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居试验者；如果显现无法是为本尊，把地看作地或者将水看作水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破试验者。如是之过，密咒金刚乘最关键就是要金冠民众原文，开始就要做到金冠，这是非常重要的，也是必须要居住的。当地能够同步拉玛桑吉是这把人送，longtemps去你接里把你亚克送。如是之过，首先第一个就是要觉者上师是佛，那么是以教证和理证来说明的。对。当的同步拉玛桑吉是因此的阿里安的会送，的呢，然后从中的的是不达你去为啦。mang namna raftirva udurji lokon tiwe lag jigson onreso 如是之过，那么如果上师是十位佛呢，就是说这个圣天人师说，就是自然之佛陀唯一本心尊，尽此主窍诀，金刚四圣臂，如是所宣的。哦呀，这龙骨针的，或者那拉玛三吉是，那呢让上中等的。送去到那看日子呢，那送去到拉曼的那送努力，人生个中等的人送，是不？当你的气味啦送去，但的拉曼的，他你往那特送那里，多那公出个出去，当你讲拉曼是不？真的也比谁难呢？但的忙的，点那个拉曼的。当然，那第二多些老公的，第二个不到那的，拉曼的三级是大国际人的人送。如是就是有关，就是说，首先就是以校正抉择上师佛，那么自然佛陀，那么此自然佛陀，也就是上师就是自然佛陀，唯一本尊这个本心尊，也就是九宝之尊，就是唯一本尊心。那么如是此一窍诀的，那么就此金刚四，那么就超顺应佛的如是所宣的。也得呢，拉玛三级，拉玛去。
대비는 라마 긴든데根基西部拉玛因所有的意思。接着，如是宣称，上师是佛，上师是法，上师即是僧。那么一切所做解释，这个就是说，上师如是也是如是所宣的。哦，对，拉玛的三界的意思，拉玛的趣的意思，拉玛的根的意思，多那工作根基西部拉玛的意思。如是就是上师也是佛，上师也是法，上师也是法。那么一切三宝之间作者都是上师。哦，对，拉玛里人的拉玛人的就是jorge没办法去过的，拉玛里人的去生的就是jorge没办法去过的，拉玛里人的根的生的就是人的jorge没那。higoner te yenna ton la te yeneretan der tamdurna yimbala yimberterang higoner yimbala yimberton stagoner yimbala yimberton ton goneris 如是的上师之外无法安立一个佛，上师之外无法安立一个法，上师之外无法安立一个僧。如是要认识的，也正是也是这样的，也要如是就是，如是去看，如是去见，都要如是去奉行的。哦，这是当时。Lama kunzan gonso soro shibata son lama inna kundu zambo tertamdona yin rixon yon ris 上师普贤七垂念，那么上师也就是普贤王如是的。哦呀，odorji lokon sanji hal son de ta odorji lokon rang sai lama odorji lokon senretana ta sanji tamchi jona te ngo sanji tamchi jona te dagnit 디비 산지 탐치 껴오는데 줄와 마오 산지 탐치 껴오는데 저츠 다티 산지 탐치 껴오는데 조니 더 도르지 라콘데리스 如是就是金刚上师，也就是佛陀，也就是说是佛陀之这个本体，也就是说现为一世的这个就是说佛陀之的化身，也就是未来的这个就是一切佛陀的这个补处，现在住这个佛陀的这个圆圈就是金刚上师如是所宣的。哦呀，他的拉苏班多那龙三级没切巴毛子，对拉玛三级是还比龙毛子等着有那里送。如是之故，诸如此类的这个就是以教真来讲解的话，那么上师是佛陀的这个教真是无量无边的。哦呀，对，他拉玛三级是因此200个这么的送。觉得上师是佛是以理而做抉择或者成立。拉米这个一些全部的去个人送，去个人。第一些男人50个人啦，50个我去个男人50个，20个多几个个的，对一些全部个打的海吧，那多个多几，一些全部上打的这东上多几，对打的出吧，真多多几，多几什么地方人家呢？也别对一些全部查次。uzuk ta uzuk ngo yihi yembe dernier wir merci ban cha sonjur dorjin cha jarnir gutuk ngo lama yembe lama sanjis treblas 那么上师的一大智慧是法身，那么智慧的显现，那么显象就是属于色身，色身的本体就是法身，法身的显现就是属于是色身，那么法身是法身无二无别，就是金刚身，一大智慧就是现实身，是现空生金刚，那么大神智传出的这个音于应，那么是深空于金刚，以现思起心动念是一金刚，上师是三金刚的自心，以大智慧的显现是色身体，色身的本体就是属于是智慧，这两者是不可分割的部分，就是双云金刚持，所有归尽的本体就是上师，因此成立上师就是佛。哦呀，对，的拉玛的。yatana dibi sanji tamchi ji julwa maun sanji tamchi ji onana tim jogni tarti sanji tamchi ji onana te jatsab
o tim chulan sarji chu da gendang sam ji ram ji chen laman de churke lonske churke sam ji dang ni chen laman de churke kandu zambo ta yua me ba kandu zambo ko ngo chen de yin ji to na tam kon de on long son ta te jend de ko na te laman de que je dorjir sam que range chen dorjir ji range chen yimberta on tan dina tarate rikwa gten jubi on ris 那么以上所宣的是属于校正，就是说上师属于是一级诸佛的这个应化，那么就是未来诸佛的这个圆圈，现在诸佛的补出，也就是三宝之自心尊，就是三身，就是法身、报身或者普贤文王如来无别的如是。那么以校正所的觉知，接着就是说是三身或者是三金刚之自心，也如是以力而觉者，上师是佛如是。我这。 de la mission tu yi chimbo de churke yen la so ta ti churke ke nam jer zuk ye ngo yen la zuk ke ngo churke ke nam jer zuk re ta te ni wir me sais pas dorji ke yen re so 如是就是上师的意义，大智慧就是法身。那么智慧的这个现象就是色身，色身的本体就是法身，法身的现象就是色身，也就是法身和色身无二无别，就是称之为是金刚身的。哦呀，他个告诉得到拉米土一起全部的，确实个人呢，人呢，得到的呢，人什么就很过呢。 他的确实跟产业的，他基本上都是需要那么少几个买的呢。但是跟他当地那个拉米土的确实个人的，确实跟地面人的是忙活着，他是需要跟都忙都去买的呢。但是跟拉米土的确实个人的是，的确实的让确实的那的这样没把东湾的，的这样没把第二位人的人呢，的人马来说，一些我们忙个那是英国的。 第一个的南街的的忙个那的人家的里面啦，我是个谁呢？他第我是个我的嘞，去个谁呢？但着掉的嘛的，去个那一的我的那来人的他弄个谁呢？着掉的嘛的，他第二你个。 说是学习没几个我的啦，那的我是几个谁的，只个谁的意思。 如是就是上师的意，是大智慧就是法身。那么这法身的形象，那么就是以后会详细讲解，也无需要就是说是怎么样详细，现今也无需要就现今知道就上师的意，大智慧就是法身，如是认识即可。那么以后可以详细讲解。那么这法就是智慧之显象，也就是智慧之相为遮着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色身或者报身。那么色身或者报身的本体就是法身，法身的智慧就是为 遮着而显现，它的显象就是色身。那么就是法身和色身无二无别，那么此就称之为是金刚身。哦耶，wir me que dorji que te eso. Tu yigi chimbo que está de harva, neston que dorji senerita, ta ya tana tu yigi chimbo churke de yigi que nam jirte. Zuk que tar de haryon tige, tan dignon neston que dorji sen. 이기 침보 두 이기 침보도 송 따르트 하려디가 작동 송 도르지 세네레스 두 따르트 초와 손레 다티 두 이기 침보 야티 주르케 침보도 이기가 남 이기 티가 남저세고나 따르타운 침바가 따르트 하려만데 초와는 잔또 두고 도르지 세 Tixim diranjin, tixim te odorjixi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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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u odorjixim diranjin yembena, tu yiki chimbon chartsir, zurke ngo yiki yembe, tirni virmepsi bazon jordorjin chan, Tiagnir gëttuke ngo te lama te yemtsir te tertaundurna, lama sanji se yemtsir te tundu jumneris,
如是之故，其实一就是之前所宣的大智慧之发生。那么如是大智慧所显现的生，那么此就处于是现空者生金刚。那么同样的大智慧法生，大智慧所传出的这个语音，那么此也就是说是生空语金刚如是的。同样的意起现的这个心动念，或者是意起现的这个就是智慧所起现的这个变质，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意金刚。如是的就上次的三金刚，就是生金刚、语金刚、意金刚三金刚的自信，指意之大智慧的显现，就是色身。那么色身的本体就是智慧。如是此两者不可分割的部分，就是称之为是双运金刚。所有归尽的这个本体就是如是的上师。那么如是之故成立觉者上师，就是佛的。哦呀。但地顿的人个执行吧，到那拉玛三级生通过呢，人个年龄造是大把的，大能造是最后的呢。地顿的拉玛执行吧，到那的多吉什个然后真个是当你真，但是当到那的讲那个主经我真的拉玛到那的通用的。다 데르탐도나나 데 랭크 냠렌데 지호다나나 데 라마 사르지스 급지 다니 잔데 옘버서터 데 랭크 집 네요네네 랭크 냠렌데 마인 잠스 그 마이나 단더타 라마 사르지스 옛날이 삼지 잠스 마토나 옘버 집좀 바다나 랭크 냠뇽 땅 마토나 고트는 말이네 다 냠렌데 잠스 지호다 초거스 如是要见到上师是佛的话，必须要多实修，也就是居住信心和静观是非常关要的。如是去做的话，那么自然你就能知道什么是三金刚之自心、善生之自心，或者是皈依之终极，或者本体就是上师。如是能见到的。如果没有做实修的话，光是知道上师是三金刚的自心或者四生的自心，只是如是之外是无法这样限量见到上师就是佛的。如是之故，自己也实修如是。那么就是如是，就如理如法实修的话，自然能见到上师就是佛的。哦耶，他的他们的拉玛三级是因此的，他这块个真的是他呢可他们这上去生活当什么个然后是真的因本的，这真的是。以上所宣的就是上师是佛，就是以教证和理证做抉择的上师是佛。那么接着就是说这个眷属就是属于是这个菩萨佛母如是做的抉择。哦耶，的可他们记得讲，让个多人嘛多人，是对不是别人不得la mar di chaba jende chaba li chapi tagni le semchin nam na sanji nyet won jang lor tumi drib son de ter ta son ne ris sanji semchin de sanji yenser sanji ke je de verse penye bok chapsi de ter ta won na son ne ris。那么所有的眷属，不管自己证无了也好，没有证无也罢，如来藏修将这个芝麻粒遍满有一般的周边于每一个众生的相续的，而品须当中也如是说，众生本来是佛，然外可证者，也就是说，如是众生本来就是佛，也就是说，每一个众生的相续都居住这个如来藏的，如是做的这个如是而做了宣讲的。哦嘞，大个苦谈这个呢的。lomma tamchik khur tamchik rang ke tona ndras rang ke mar tona ndras dorna tona je devr sabinyen bokon te chabyoner mar tona khur semchin tamchila te je devr sabinyen bok chabyoner khwerna chindu chabyoner jinan te ochaga kon terla ter nam tag chabonri na khoir nan telkun jmaat simmo wark sirji chanzi nan terta yon su batam chilawn na te nam tag na te chaw da yonri a khoir tab jin daz kon na khoir na semchin tam chi yon na te arjillan na je dewa serbe nyen bu tagna na te chaw yonri es。如是之故，他所有的眷属，那么这不管是他证无也罢，或者是没有证无也罢，那么自然就是他的相续都遍满了这个如来藏的。那么每一个众生都相续遍满了这个如来藏的，不管你证无了
那么自然也有如来藏变。那么自然就没有证悟的话，自然此如来藏也是有的。那么如是，比如说一个芝麻的芝麻的，你自然就是有变嘛。用手去记的话，那么自然这个芝麻是有的。如是般的，那么众生的相续都居住这个如来藏的。哦呀，他的人的自己的德化尼巴里。Semchin namna sanji nit won jaglo timi jibson ta semchin tam chik jilla je devar sabnya bo sanji ke nye bo chante ni tionte yonere zena yonere yoni na ta semchin tam che sem marji chikere zena marji se won jaglo ke tma ke jibyon ke onate semchin tam che sen jigo machonere na marton yinje lo ke tma te sar sonti ke ta semchin tam che ta sen ji yenere ne tele gente sen ji sen dan jordi on maris 因此，这个就是而品序当中也如此是众生本来佛然为可证者。那么，也就是每一个众生的相续都有这个，就是说成佛的这个如来藏，如来藏是居住的。那么，为什么众生没有成佛？它是因为可证所遮之故，那么自然就无法成佛。如果进入此可证的话，那么自然是一切众生都能成佛的，因为每一个众生的相续都有如来藏。除此之外，那么自然就无法寻觅一个佛的。哦，也对。Semchin tamchi ji jilla ranjin arnam tak sanji ngo ye tak sanji yondan hendrib ji sanji yinna nanate sanji ko muchopi jimsan chikere jina lor ke timma daron vi jimne yomo janson Don la serji yimbe, rikan ronke, huawong kwanto namsa, xardab, don kronika serji yinati, shankam jan takbarta triba, yinari yikson. 那么，因此，这个就虽然众生是自性清净的佛陀，本体本净的佛陀，功德人云的佛陀，但也不代表已经成佛。原因就是说，仍旧要离开课程，尽管必将要远离的课程障碍着，但实际上就是佛。为此，把这个卷数名冠成蒙蒙部的一切永世会空性。既然本师和卷数都是佛的话，那么他的刹土显现也就成立为清净了。哦，也对。Tanti semchin tamchi ji jilla je devar sabu nyambu ge chavyo nri sas je devar sabu nyambu te kere jina sanji ri sin Tanti sanji te ranjin yine jana number takba sanji yine ri jina ranjin ji yine jana number takba lo chimma ka on ki mam nyon se guna yine jana ranjin ji number takba sanji yine ri sin ngô ye tak yene chana number takba ke sanji yenari jina simching jilla yo ji ke de se binya bota yenari yaso ter tam dorna sanji ji yondan tam chid mafsal hendrib ji ter tam dorna na te gone chan yon se gona na damba ke te sanji yenari jina sanji yenari se 如是之故，那么就是一切众生的相续都遍满这个如来藏是本身都居住的，也就是说，他的相续是自性清净的佛陀，本来就没有被污垢所染，自性都是清净的佛陀，本体本净的这个佛陀，同样的如是的，也就是居住这个如来藏的这样的本净本净的。那么功德人云的，就是无尽而人云的，那么自然他的相续也是居住的。Terta serji yen janana ta serji go ta tra serji yenna nana semchin tamchi sem merjizi chikeri sem merjizi jeko machopi jensen chikeri won janana glor kitma te juyoneri lor kitma ta onana tem jaron ta tertam dorna yeneri ni ti juyon keresa 那么，既然一切众生都是佛陀的这个是已经是佛陀的自心的话，那么为什么没有成佛？为什么不能代表已经成佛呢？原因就是说，他仍然有这个可证被可证所障碍或遮住之故，那么自然就是没有成佛的原因。实际上，就是没有成佛的原因也是这样的。哦呀，他顿了三季因的，顿了。 Simchin tamchi sanji yen ko na te dartang khur lhoma tamchi te rik ko ta kang yen na hwawong kwan ro namba ta na te xar dab chog na re khwer na chi khar sok
대 어도르지 그 르그진다 너안 타이 그 르그진다 쇼톤 트박 르그진다 우이 넘버 남즈 그 르그진다 소런짐 정던 그 르그진다 리카랑 그 파온 관로 그 넘버 타는 서 अर्गोनरीस चुगनारीता न येना तोता अंदर नक्सारा तब गोनरीस 那么，既然这如是就是真实意义上，实际上就是居住这个佛的。为此之故，那么眷属的话，那么也自然这样明观成这个永世空性。比如说是这个现系插图的这个金刚部，或者说莲花部，或者是事业部，或者是如是，那么自然也本身就是指望着，也应该如是去明观的。哦呀。Tomkur anika sonreta tomba inna sanjiridaga kur inna sanjiridaga tomkur anika taun sanji inna ta ti yanate agni tinya taun nate shankam yennerizina shankam ta yennerizina 如是的本事也是佛，那么眷属也是佛。如是之佛的话，那么他们所居住的刹土的显现，那么自然也应该是清净之刹土。 哦呀，对，对，大因比起那呢，阿尼那我们去的原籍先看说是等于是达不过那里送。因此之故，那么这个地点也是地处所，也应该明观成这个明亮刹土如是的如是等。哦呀，或者那阿尼那我们去的原籍先看，我听出来呢那时候对吧？真的先看。 وهي من بيننا تعتق خرصهم برجاوي سنكم نفسه تي تعتق نوعا تايك سنكم وزون دخوال جيرو سنكم لاسو باتر تامدونا رينغا سنكم تي كانون تون نامبات خسر دبغون ريس ينا ريس 如是的这个如是之故，那么自然是处所也可以明观成明亮刹土，或者是现系刹土、从亮刹土，或者是同色吉祥三。如是色也是如是的，也应该如是去明观的。哦呀，对，他去呢，我是做把钱不，把这个人不到呢，没把人管的意思。 那么法也是唯一光明大圆满法如是而去静观的。哦呀，他东巴东库尼嘎的三基因，我听说了那香港的我们去剧院去香港拉苏巴特他们都那人呐，他听那的送一群的那的，做把钱不把这个去嘛，都这个是的，有那马里斯。 如是，既然就是说本事是这个佛，那么眷属也是佛，那么地点也是明亮刹土的话，那么所选之法也是就是如是的光明大圆满法的。哦呀，对，他第跟的上波呢，他第在那边玩的，年的一把马七把，十把真正可乐的。 फसल चोबा ना ये ने यंबाला यंबर तक साथ तब ना तो ज़रूरी चीज़ संजीला ज़रूरी से सर दबा मार तो वो लास्टाइन सुरवाला सिरियन तब मायन नरियसों 如是之故，时间也是从普贤王如来到现在的根本上师之间，口耳相传、连续不断的这个恒常相续。正因为本来就是五种圆满，才这样去明观的。现有原本就是基础的这个佛陀，所以在现在修行时才如此去明观的，并非是像这个人们把这个小驴这个说成是马，把坛说成是金子那样的。哦呀，对。 더 가르지나는 디티브제 냠바니 손르 디판섬 쪼바스 디티브제 냠바니 디판섬 쪼바스 인두지트 간제너리제나 디 회르나는 추르크 컨둠 잠보니 다스티사브 라메 마투크 와르트 젤니 냔테 르짓다든 디 기반데 디 와르마체네리소 디 기바데 와르마체 타발라티나는 티 스타바 अर्जिन खोलो तेसों ती तबार अर्जिन खोलो सिंधु जितर तावला सेन रेसों ते यंती कौन न फंसम सोबार गांध ता ये ने चनन ते तुम्बा खोर चु अग्नि ती फंसम सोबार गांव ते ये ने यंबाला यंबरता उन्नते खसर दाम नरे न मारतो न मायंबाला यंबरत खसर दाम न मारिस
如是之故就是事实平等或者世间圆满，那么就从普贤王如来到现在的根本上师之间，口耳相传是没有间断过的。如是就是恒常相续之时间。那么此就是说如是的五种圆满，比如说道师圆满，那么眷属圆满、处所圆满、法圆满、世间圆满，此等是说是而如是在明观，并非是非是而如是去观的。哦，对。那这日日就三节了，日日是12马多son。日日那这日日就三节了，日日是12星的起码是这呢。那这一年讲呢，发生做吧，那个让是这一年银巴啦，这到了银巴啦，12就得了呢。日日一年这到银巴啦，银巴得了呢，12就得了，日日是这呢。一年银巴啦，银巴得了呢，这一年银巴得呢，这到呢这发生做吧，那个让是这一年银巴啦，日日是呢。다 임발라 임버터는 때 서서 답도 이제 달라는 urgency 서다바시네리스 urgency네리스 如是就是现有原本即居住的佛陀，也就是现有一切本来就是五种圆满之自性的。如是居住本身就如是，本身都是如是之自性的，那么就圆满之自性，此就称之为是居住。那么就是说如何就算，那么此时而如是去明观，那么此就是在修行当中如是去明观的。哦耶。단들 따라 대강세들이 지나는 때 따르다가 딱발라 얘네 옌발라 옌버트 뜻다운도 낙사다운으리나 마르토는 대 마옌발라 옌버트 사다는 말이 얘네 옌발라는 지르주지 얘네 산지 옌발라 옌버트는 때 따르다가 통고너리 된 통고나 얘네 옌발라 옌버트 따르다니 람가 사다고너리 나마르톤 마옌발라 옌버트 사다나 옌바 뜻담 통너리진 통탐는 말이네 인디코는데 원라스타이 소라라 시린 타부터 곰 마인드서 왜나 원스타 말이야 텔라스타 곰는다즈 말이 수키르 말이야 수키르 시르 곰는다즈 그 시린진다 더 말이네 임발라 임박실 락시르 탈라스타 곰는 타르트리스 如是之过，现今就是所在明观之事，是而如是的。因为本身居住的居住，那么自然就是如是的，那么是圆满的。如是之故，是而如是具明观的。如果就是非是而无法是而如是，无法做到明观的话，自然无法就是即现，也就是居住无法即现的，也就是无法明观，就是无法就是居住是无法即现的，如是的。比如说就是说，把这个。骡看成马，或者是把坛看成金的话，那么如是是无法，就是说，无法如理如法的就明观成这个居住之佛陀的。哦呀，他这样这个这个弄的说的意思。以上就是说动机已宣讲完毕。哦呀，他这样就知道了。今天的法就讲到此。손님들 탐지를 ዝ바 니들 통니 니비 잔나마 밤시 제가 난지 발라벤 주바 주빈 솔레 도와 돌바라이고 Marne